头做一个祈祷，主耶稣，我将他的点心交到你手，我要感谢你，阿罗路，因为我这里福建聚会啊，有影有这个圣灵的带领，有影有这个圣灵的同在，有影会看到这个圣洁，这祈祷不是干那一人新的人来信耶稣，佮会看到这侪人的生命上的改变。
个表紧，佢会看到真济人，一人谈到耶稣按出教的人来做牧师，来赚时间来学晒路嘅。咁小主，这个教堂是哇诶，这个教堂是有恩膏诶，这个教堂是有耶稣同在。安尼祈祷上耶稣圣名，阿门。咁小主，拍手给耶稣啦。另外一件物件，对着我要教人分享的就是啊，关于咩叫雷？有人特特人知无？他那人骗雷啊！你无看到面，你也无听到声，你也唔知是追求嘢。刚才乱咧叮叮叮，但不但是讲你晓叮叮叮，但不银行物件，那雷雷就碰见了。下古人那人讲啊，碰见雷无？碰见啊，钱呢？第一一百、五百、一千咯，后来已经真正心痛了。他那人碰见雷啊，唔是人甲人讲话咋，是你家己去掟咋，是你家己去扫描看到无？无小心嘛，了你扫描了好无？雷后来内面的雷啊，佮了无数码呀，佮了碰见去。那看掉我目睭啊，我甲你讲啊，看掉我目睭，耳啊呢？开大大来听牧师的声，真啊平常的五十千，真啊平常的一百千。我做到那保安的物件哦，问你个这个五十千，问你个一百千。另外想骗的是安怎就，那个茅山的无，两个查某，三个查某，伊人滴讲话讲话讲话了，了是家只查某讲讲，哎呀，老公有这个问题啊，了只叫来白格讲，哈，我嘛是有这个问题，不过我的仔就会教我人改啦。啊！安尼看呢，就对调去咯。啊，我呀，哈，我坐落去看，就，伊人已经有人到边啲摆掉啊，要来捞你了。你就佢讲讲，啊，你就俾安尼肯做，安尼做咯。啊，哟，你嗰啲金器，佢了你累，佢了你俾佢了，就咁样就出来。安尼看到讲，我是嚟恶混到你头壳，加万事是嚟金器，是嚟累，佢了就死了佢了。那这里老安啲唔在头唔在尾啊，对调伊人讲嘅一间一间银行佢就出来咯。这边加二十千，那边加二十千，这边加二十千，那边加十五千，咁咧加出来七十几千，然后喺到你 back 里边，你讲下你帮先咯，教好我人咧就未碰见啊，啊，然后一人看咧教到对号老安啲，教老啲三折后你梗系开就，你未使咧开开就，啊安啲就咧就荡荡啦，但冇我可以咧荡荡，他那以后都点是荡荡，啊教到里边啦，三折后就开起来是条斜镜。苹果跟我关的，后来他们注意呢，就是汽水啊，啊，个结果啦，哈，掉捞去啊。这是后来个诈死人骗人的那物件啊。他那滚来是什么叫？那人来扫描啊，你看了是扫描啊。一人另外打一张到那边想想，到顶面呢有诺言，骗人的人啊，老千啊，一打另外一张到那边想想的也塞个了想。你唔知吗？这是银行开咩？问下惊，你就防不胜防啊！他呢，人家防不胜防，你去出嚟见端哎呀，邓冷嘅餐馆他呢啦，啊，一过嚟你会就，你俾佢拆断好不好？啊，你拆断，你对唔对？你带路出事嘅拆断，伊讲啊，我谂趁啊，有出嚟喺你扫描嘅物件嘛，有你嘻嘻嘎嘎嘅，你用你 handphone 嚟扫者，啊，喺你拆断就出来了，啊，你自己点，佢了你自己做。哎，你讲关系讲看到那物件无？啊，安尼扫描者咯，后面咁扫描者咯，啊啊买物件啦，食物件啦，然后啊后面服务啦，啊然后呢，然后都无输啊，啊骗骗，后来爱骗人类的身份，那类也无讲讲单一只类啦，不过伊会做那物件，或者得人讲啊，恶白，这样乱呢啊，点这样看呢，你就后来扫描看呢啊，啊就爱贵啦，好不？你知道有一人会接到你的户口啊，然后户口里面的钱啊，一人有本事转用电脑啊，哦，就是不好一行啦。电脑真好，把电脑不是真不好，你累起来无个了。所以你人到捕捉他掉啊，就只能个就只能做生意啊，拿八千无去啊。那你就是讲牧师教讲个数哈，讲个拿八千是真啊少了啊。佢哋做生意嘅，就係講有一叫多唔知張家奴，還是多白行嘅，即係查某啊，依是查某做生意做，你做只格蘭丹啊，後邊嗰啲是查某做生意做，佢哋查某啊，安尼強做生意啊，你真係攰你冇去哦。我聽咧，我架基本
未穿规则，搞迷恋。按照人话呢，借路耶，你不听，绝对不听这类搞迷恋的歌声，就出去，无人不听。啊，有啊，那后边有些人还听出去，听这个无，后来搞迷恋的 case， 我也出去，我啊，有啊，啊，唔是讲那搞迷恋呀，三迷恋、六迷恋，人类都能碰见起就知哦。所以我讲啊，那人就变好跟住起，莫说好在者，有诶物件，那人有啲防不胜防诶，加小心加好啊。แล้วผมทางร้อนจู้ที่กำลังก้องด้วยแอคเคาท์เสียมีละมีละด้วยกินหางเสียมีละมีละเจ๊กะเลี้ยวบ่อีหลังจะทันเจ้าเนี่ยอีหลังแม่นชุดเห็นเองหากกูจะไปหยัดกี่ตัวแก่เนี่ยพวกแก่ตัวเป็นพวกแก่กะรู้เราจิ๋วแล้วไอ้นี่กี่เดี๋ยวรู้บ่กะรู้จะเละแบกรู้หอมหอแล้วไอ้กี่เดี๋ยวรู้อ่ะมาหอยแบกแล้วเจ๊เฉลยแบกมาสิไปจับคอไปปาคออันนี้เนี่ยแล้วท่านารู้จะแตกจะรู้ขีดมีโบมีอะไรแล้วกะรู้ก็ลูกที่โปบาลัยอ่ะว่าปัดกาลังเกาตึงในหลังลังเกาตึงหลังอ่ะซิวเดียวจะเลยเตียนว่าก้องอ่ะท่านมาตาละเลียบเดียวอีอ่ะอีโจยมีแกก็แล้วสิฟันฝ่ายแล้วไก่ก้องก้องนะสิก้องดูเบทาวส์เดียวสูดูตัวเบอจ้อนจ้อนจ้อนจิบป่าเชิงก้องว่าโบโจเจสูโบโจเจเลสูท่านเขารู้ใจก้องเรื่องมีอะไรช่วยรู้จะให้มีมีแก่กังจ่อเอแล้วเรื่องกินทางต่อตลอดอีหลังใจกันแล้วผู้คนหลังบุพุสุจารชลัยก็แล้วและพัฒน์เขารู้ชิคก็คิดมาแก่เราบุพุแล้วบุก็เกาตายเอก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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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ฮักกันจู่หุยเอกีเอกีอีหลังนั้นก้องแก่ชิคกูเบสัยกันเรื่องแก่หลายหลังก้องเนี่ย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เลี้ยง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เลี้ยงบ่อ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เลี้ยงแก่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เลี้ยงชาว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พัสดุเจสซี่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ซิสเตอร์มอลลี่กองเบสักการจุจุกองปุ่นหาเรื่องที่สิบปุ่นเทแล้วแล้วไอ้ชิคกี้พายตัวโตแล้วบ่อกองแล้วลุยจะปาชิงชวนกุยขี้แล้วหลักจำจริงเอาไอ้โอว่าทำไมกาวไอ้ชูลายหลังกองหลังกองรู้จุดเล่าแล้วแปลกๆคิดเลยมาตากิงอ่ะปตานีปตานีมาตากิงว่าเจกำลังแปลกๆมาแล้วอีโปบาลัยบาลัยก็รู้เสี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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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แล้วเจเลยหลังแต่เนี่ยที่มวยอูโคเล็งโบไอ้จะตัวตุ้ยเชลุยอีกาลูกก้องชิคุเนาะล่ะอีมกาก้องบุโคเล็งมารู้ใจก้องมีอ๋อว่าหลังจูบาละอีกเองสานีแล้วจูฮามีบาคุณปุ้นตัวโบทันบาบุญน่ะไม่ต้องจูจูกาบาตัวโบบุญน่ะจะบาจริงแล้วแล้วส่วนนี้รู้กาว่าเอกีกีบอกสุกองเองมีแก่ทางหลวงจูรู้สากองตัดต่อเป็นมาแล้วหลังสกินหางตายมาฮะลูกเอเอทีเอ็มชินะอีกเรื่องเนี่ยเศร้าใจโบตัวพอตัวหลังตัวกินหางมาเอทีเอ็มมีชินะย้อนเลยมิแกเตอร์สิกินหางอีหลังเอ๋ปกเกจจะชนะตัดแอร์ฮัลโหลสาวเจริญลูกเจ๊แก้วเจ้าเสียหลังก็จะเท้าให้ดูที่ปกเกจมิงเปียวสอยนี่อีเพียงจะเจหางเลยลูหลังนั่นอยู่คือเสียงที่อังกาลูหลังดูอันนี้ขันข้อฐานเนี่ยลองเดี๋ยวตัวเวทเวก็เสียวซิมท่านะหลังชินเจ้าชาวไก่ก็ตุดสัมไปฮะบีกองกิเซนเหล่าหลังปุ้นอะเขาเลยอีกเป็นชนแล้วฮะจะโบละคิดแก่ท่านดูเยอะอีหลังก็กระไอเทียนแล้วแกนี่เอาไปกับลูกก้องแต่สิก้องอ่ะล่าหลังส่งติไปเจาะหอล่าหลังกับโบอีโบไปเพียนล่าหลังมุสิกันอ่ะโบไปเพียนล่าหลังเนี่ยอีไปเจาะหอล่าหลังจินเจ้าเจจินเจ้าเจจินเจ้าเจแต่สิล่าหลังติไปใจก้องอีอันจ้อยแก่ปัญหาละสินเจ้าบาลูกกวยเนี่ยแต่ตะลังมันหิบังก้องกี่บินเอซีเฮงาองาฮวดานั่นก็เราไม่รู้มีอะไรมีอะไรก็เฮงาองฮวดฮะส่วนนี้หลังปีนี้หลังจะสกัดฮวดมาฮะฮามีอาฮวดละฮามีตานาฮวดละลีอาฮวดละอุยอาฮวดละไอ้บุญมีกระตารังฮวดฮะเวลามีแต่อาเฮงพูดอุล่ะฮะจะเชื่อหลังเกี่ยวอาองละฮะอาองอุล่ะบ่อาองพูดกับจักรพูดหลังก้องเบียวกินนั่นละเฮงาองาฮอดอ่ะฮะแล้วกินสิคนเดียวจะจีจอกของเสียละกินสินะส่งติกลังกองบ่อีช่องจุลลังสิฮะอีบุจอกลังเจ้าอิมสิกันบุจอกลังอ่ะ
预备做那人姐姐，咱来看创世纪啊第一章第十八节。我特地行开边啊，就是为了有通看圣经节咯。这边讲到啊，神就赐福给他们，又面对他们说，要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和列挪雷及治理问家要听，治理这地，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和地上各种行动的活物。这边讲就讲啊，路德人讲我是无用的，其实路德人肯讲啊，是反对上帝讲话。路德耶稣内面，达达人是上帝创造的，路唔是讲啊，上帝要用路啊。上帝要何路？再讲你地位在这里世间上在，这直到时无，我用我的办法啊，甲侬讲的是，我在这里切字是讲的，啊，甲好你是地好了啦，所以我照讲的就平咯。我是细汉到大汉呢，因为啊，我特别大家我的亲戚，问你个几个，问你个几个，问你个几个，然后点点是钱不够用。那点点是对的问题，了，我依然啊，让等人在讲通书不？通书教教导导本来就，伊教我讲，其实你是石头么？其实也是搬厝，其实也是摘物件，其实也是兴着生钱，安尼安尼呢？通书啦，通什么都通啦啊！那其实也是兴着啊，生节啦、教英啦、生惊啦，还没个了啊。然后并不出就是讲啊，一鸟命人的困神在，五鸟命人神在，三鸟、四鸟、五鸟、六鸟、七鸟、八鸟。论命理，那是讲亲起来啊，一人是用八字啦。你几只生只，下面下面下面，给咱呢解起来，就再讲，你是下面鸟的命咯。然后讲个快点不？我是鸟命，然后我依然给了，一般呢哈，这里安弟安弟给了，到我家己亲戚那边呢，我依然给了，哈，别怪啦，你命呢苦，哎，你是死鸟命，啊，死鸟命，你就是呢看呢，你就别苦苦苦苦个无生苦啦，个个都老实就好好好了，那暂时就别苦咯，啊，就是讲你就别经过这这失败啦，你改掉啊，别个你白白多啦，呢。有的人子女命更加惨过，他们命根本无啊。了有的呢，实实行生出来就是落了命，阿罗哈，真富贵咯哈。伊人啊，啥样子咧落了命，个得了命呀，生个皇帝king呢款啊，啊，升官宝贝啊，这个死了命呢，命个薄啊，真正可怜然后了我信耶稣师傅，了我就啊来拜耶稣了。然后就这时候，我问我自己，我到底我的生命是什么？有人讲是死鸟命，在耶稣里面，我是得救了，我是新造的人，我还是耶稣的儿子，所以我的命到底是怎样的？你这死鸟命就是坏命了，做什么命根本没成功，参加就基本没顾，都不要紧，失败了就失败，失败了就失败，失败了就失败。我就这时候我读圣经，然后我就注意到，圣经讲系咪就？圣经讲啊，是上帝创造大波杂波就。圣经讲啊，即系上帝创造嘅，就是嗱人嘅了啦。啊，伊背嗱人啊，管啊，嗱特别要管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啊。唔是咁啊，要治理呢，特别管理。我按按翻讲，就是我是做头，我做尾呢就，我有本事会管呢就。如果上帝讲嘅真正好嘅。一我讲啊，多创世纪一章二十八节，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就是公路啊，诶，增加茂盛，讲增加诶，啥讲挖挖了，会结出增加几薄啊，个不要紧啊，后来薄啊，我会结出更加几更加几薄出来，哇，生养众多，我咧命是死了命。那命是生养众多，天满地面的命。哇！我看了，我就才叫我讲，上帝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啊，无我点点问起来，问起来问题就少年吗？搿个少年给神的款讲的，我是谁？谁是我？
我到底在这个世界上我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宇宙有没有这样问过吗？我是谁？谁是我？没有这样讲，人说真的矛盾，真的抽象的问题啊，然后到底来时，我们是刚才看到说，原来上帝至多的生命里面，信仰众多遍满地面，哇，一个为我治理和管理，一个为我管理在哟。我不是学这死鸟命管，水命神生，水命神生管。我不是要学外面，不是要学环境管。我特别站起来，我特别管。那你讲莫属管下面啊？圣经里面这边有讲到啦。你看啊，那人讲海陆空，你不听佢就话海陆空冇啊？一包括特特行嘅了了海。陆空，你看啊，你要治理这地，对哦，你要管理海里的鱼咯，你要管理空中的鸟咯，甚至是海陆空啊，类生命啊，上帝创造路啊，路本属管，哈利路亚。所以你那讲，他那面你面对问题是啥？刚刚失败，你面对问题是讲啊啥讲啊？路左面面讲无成功，你都被卡起来。你就要管，我让别人做管呢，用让人吹管呐，让人人按做管和你教，和你剃剃头，让人做管 ，sit， stand， come， 有无？啊，和你教的，听了的在讲，哇，一管哇，哈好，我哎，我就是这咯，一不我这我就是这咯。啊、不过你让人家知道没看到上帝话，让人不知道自己的解答在用上帝面前，让人看到让人的解答在魔鬼面前，魔鬼说你是失败的，你是没路用的，你是什么东西本做不到的，你是死鸟命的，什么东西本加减加减加数人加减加减加数人，让人听了相信，那个不要紧，让人不是跟他相信，让人挖出来这样的命，有人用人吹圣经咯，恨啊！外面死鸟命，个不要紧啊！外面苦咯，啊，个不要紧啊！人讲咩呢？啊，外面下面咪根本欠亏诶，啊，下面咪根本输人诶，不讲讲呢话无？有不讲讲呢话无？得啦，不输讲骗话，哈！其实你都到你脑里边，跟你心里边常常讲嘅话，有冇？你是冇讲出来，可能知嘅。不过你脑里边啲砖啊，我冇内容嘅，我失败嘅，啊，我是喺面紧未成功嘅。你都唔不发现讲，即系创世纪里边啊 ，Bible 圣经头一本一册一第一面里边讲乜嘢？讲佢关于路嘅话，佢讲讲啊。上帝祝福伊人，这边伊人他们就是讲你查某个查甫，个家人讲，你人的生命不是死鸟命，人的生命是生养众多遍满地面，你就要治理，你要管理。所以你家己去，你看到你家己死，你用你嘴来管家己。像其他人看到这句话是无话管啊，安尼会晓啦，我规家老惊管啦哈。但是这是他们是你请来白干的话呢，都无所谓哇啊。是什么哩？还没收入停这条 blouse 呢？都无输耶！哇啊！阿伯巴山好，还没收入头毛呢？白露无去你啊？哈你贵哈？后来是个做高级波，唔是官，官是官出嘴，官官出嘴，官出嘴，官那人家己，买去插人树，他那去外生命，我唔买好之类，就做白我了。就做行业上面，我管不着。他那去，我买好起来，经济无能力啊，管外生命了。我行业上面，我管不着。我谈到上帝祝福，阴阴默默，你用嘴管啊，都你这里行事啊。哎呀，你都唔知啊，我见无奈啊，我就努力落去啊。你无行事，无人知，你就别管卡。你叫我徛起来，放十，你叫我走，放耶稣的圣名 ，Amen。啊，你用你吹管，你经济，你反应，你用吹管，你这里放十，你用吹管，那是讲这里魔鬼的作乱，你啊，
牧师佬都唔知噶，凄惨呢，诶，魔鬼做噶哇，险啊！佢老讲啊，吓，你未做就魔鬼险啊！你讲，后来魔鬼讲，向耶稣圣名，你讲话走，安尼个丢吗？你都要用吹管，会晓无？会晓用嚟吹管无？会晓无？诶，啊，你都要用嚟吹管，啊，你要讲丢丢嘅话，唔是要讲好嘅话，啊，我有，我会。我教，我有本事，我谈着哲学。你主讲嘅话，你就是用嘴管你自己生命咯。你主讲嘅就出现咯，你主讲嘅就出现咯。我真欣赏啊，我真正欣赏牧师英年教达达人嘅咯。伊讲话真简单嘅 ，A、B、C 嘅 Christian 三行嘅，你要做到一行。A、B、C，A 是 A 咯，后面你讲 A。上帝会祝福我无 ？A， 上帝会给我能力无 ？A， 上帝给我祝福无 ？A， 上帝给我就第一名无 ？A， 上帝给我投入就胜利无 ？A， 我拜无个咧来信耶稣无 ？A， 我今日个咧乖乖无 ？A， 那 B 的 Christian 是咪啊？上帝祝福我无 ？B 啊，我爸爸妈妈来 Hawkins Service 无 ？B 啊。然后你会到卡州学习多年之类崇拜无？咩？可能是 B 的 Christian 啦。然后更加惨的就是后面叫 C 咯 ，C 的 Christian 啦。后面咪加本 C 咯 ，C 咯 ，C 咯。啊，所以你高等里面的本咯 ，A、B、C 咯。啊，你爱做 A 的 Christian 还是 B 的 Christian 还是 C 的 Christian？ 来，让白白家出去 A 的 Christian。Hallelujah! Pastor B. Hui, you have been to the first name of the Lord, and you say, hey, Christian. This is the army of Paul and he said, everything is possible. I can't do it. And you look on A, so I need Jaja Hamika B, Bumpian A. And you look on B, Jaja Mika A, Holukonka Bumpian Hami B. They come to see her, Ben C la. So I like Christian my young and a oil, Silo, Sila Bolo, my young and a oil. Look the big one, Bolan Quan. Look back at the big one. Look, I lay a hele Samia, lay Zu Tangson Hawk, Coca Hawkey like.你自己就要用来吹，来吹来灌。有这样物件，咱人常常就讲咪就恭喜发财啊！啊，咱讲呢话呢，一年一到讲真济啦。然后那是讲到个年终啊，还咪个了，加减有讲啦。啊，不过呢，十个节里边讲得多声，恭喜发财啊，发财发财，发发发发发发啊，讲真多声。这是咱人心里边特人想谈着的。高等里面的人也好，高等外口的人也好，外邦人也好，啊，特特人不是希望发财。不过呢，有一个真奇怪的想法咯，就是啊，特特人想讲入高等咧，未使发财，有无？信教咧，未使发财。那是讲你是基督徒，未使发财。第二，咱咧未使去博缴，未使去贷字。不过咱会使发无？会使赚到足好无？A， 伊唔是用发财啦，不过伊讲啊，圣经话甲咱讲啊，伊是要祝福啦，人济济甲济济。咱人按你点声啊，咱人看一段经文啊，咱人来看这个《申命记》第六章23节，有无啊？这段经文啊，真正有意思个，叫特特人会学会晓个，咪讲。牧师啊，你家家安尼签会无 ？Hello， 门那有签，我家这里门那有签，这是圣经话讲的。圣经话讲啊，我带路出来，然后我个被带路接去，啊，我被带路接去，这里应许之地。一娶了人，到了出来呢，为奴之家。你要在那几为奴之家在多到了呢？来看第十二节，有看到不？为奴之家，那人阿不信耶稣以前，那人是
学晒罪恶嘅。拉拉上家是一个奴才，学罪恶不得拉拉，讲天话派圣地，佢比较紧啊。拉拉看别欺人，了安尼你咪惊啦。拉拉上家一个奴才啊，可能学罪恶不掉啦。埃及呢就是上家一个国啊，伊人掠掉一个以色列人做奴才。伊人无自由诶，伊人干那是服侍埃及，甲埃及诶即个法老。上帝呢，靠摩西带人出来，多得了呢为奴之家 ，the house of slavery， 啊，带人出来。不过唔是干那要带人出来哦，上帝要带人接去哦，接去得了呢。第三节，从为奴之家。被接去咋那流奶与蜜之地得以享福，有无？啊，上帝将一人 from the house of slavery 为奴之家抓出来，他那一人不是奴才哦，一人是上帝拣子了，一人就被接去到了呢，接去上帝爱，一人接去为那流奶与蜜之地，一人离开了埃及。他那边接起这个位呢，是真特别的。啊，那咪见好，那咪见咪牛奶，还咪蜜子的错了，听好好啊。后来地啊，特别个三百啊，后来羊个嘞牛啊，尤其是羊啊，一清清斑斑安尼济啊，了个不要紧啊，后来羊啊，伊人是健康的。用的，伊人会出这个牛奶真啊济。我问你看，那是讲个咧地无够，人讲好啊，肥沃啊，华语讲肥沃啊。那是讲唔是青青咧，草坡山，真正这一个，真正这一个，这个，后来羊在边地食草啊，了后咧草个真正青，真正。真好诶！一人伫食食食个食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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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后来地啥物地？后来地是毋是上家讲刷个了、抹涂个了？无，一是只一家只一家，上帝要带人接病啊！后来地啥物做？看了有草，个不要紧个树长，不过真正这草只一家看个了去，这里一家这里一家，看了啥物青青草，了这里比那当啊啊，尤其是这里羊啊，一大边大嘛。是啊，积麦的家，积麦的家，积麦的家，他们也地呢，好了的地，后来地，这里一个那个一个真正大片，了羊、牛、马，个了都变得 enjoy 啊，吃一浪的草啊，唔是后来羊个了牛啊，山个山山，见老板被拔刀个了，啊，那个了骨个了，你就讲没有啊？一羊啊，你看了我个了骨个了，一牛不行。哇，用个，我看了，我就才讲，哇，这个地应该是真好地，啊，安尼地啦，上帝要祝福，我唔贪呢看阿番尔，上帝要坏人出为奴之家，接个阿咪地呢，留那一命之地得以享福啊，命我命也好，命了吗？错了。你再讲这个蜜蜂啊，伊人安怎啊去采蜜？清清斑斑，清清斑斑，这日头这出呢，滴飞，飞到达了啊，飞到好哩花来边，好哩花丛那边啦。就说这个地啊，唔是干那有草和这个马啦、羊啦、牛只，了个不要紧啊。迄个边个咧树长，个咧伊个咧薄角啊，伊人出的花真啊水啊！你再讲个咧蜜蜂，伊人家几好做，伊人个咧蓬巢的咗。那个不要紧，蜜蜂个咧只唔知哪做了啊！你再刮起来是一捞出来，无哇，足够啊，无掺水的，对唔对？那意思就是讲，好边个草真啊济，好边个薄角真啊济，好边个蚊啊，好哩花咪个啦，真正济。安尼大片，好哩是虾米地？哎呦啊！这边讲啊，应许之地啊，上帝答应一人。你看到未？啊，差不多要收回了。这就是上帝
带你出来罪恶，带你出来魔鬼占掉你的生命，你失败的生命，要接去什么呢？接去这个上帝讲的留乃于蜜之地。啊，感谢主，他那起码讲我的名是奇妙名了。我的名是什么呢？我的名就是上帝为我接去这个什么呢？留乃于蜜之地。哈利路亚，他就祝福的，他为我管的，我的名不会有欠缺的，我相信上帝要祝福我姐姐。他那人看另外一段，快快，你就要了解个了解噻。申命记八章十八节，你要纪念耶和华你的神，因得祸财的力量是他给你的。这边讲到，你会贪到，这个祸财啊，就是讲你会发达，你会做有类人、好格人、millionaire、本事，上帝何如何来拉，你就要相信。得救是上帝何如何来拉，赶魔鬼是上帝何如何来拉，会讲方言是上帝何如何来拉，会医治人是上帝何如何来拉，这个要人相信。不过上帝讲这边啊，如果我特别相信讲，伊何如啊得祸财的力量，伊何如啊？你看无啦，不过那是讲你相信，安尼咪该发生。到了生命内面，伊要祝福你真正济、真正济、真正济、真正济。伊为你管你家己生命，了伊何如个力量？你会看到讲啊，你有何个 power to create wealth？ 你有本事会看到啊？安怎上帝会好好的会啊，加好的财啊，货财啊，多一条路。哦，我跟你讲啊，这是真正真正真正特别的，好过发财。你还没说呢，你发一个财了有无？问下过时啊，你财不是无去的，我太该钱了咯。听了本就成惊啊，就就投标。问下过年。伊人嘅亲戚个了啊，啊咯，伊人嘅嘴个甜命来啊咯，成个好事呢你看啊，哎你就标哥就投标了啊，那这个来就一百千，好个来就两百千，然后你就无谈你个路边边啊，然后你个路讲讲就了，隔壁就变行路无行啊，你去偷嘅事无，那变按小人啊啊，所以做个这里嘅乱个了啊，佢表紧有嘅大波累了，有累了是假大啊。大波四二三波四波五波六波错个了，我呢告诉我啊，有累了有无哈？安尼呢，所以变个家庭乱个了啊。不过上帝俾荷兰人是得祸财的力量啊，是讲啊，无变有，伊要祝福路啊。新加坡路个也是讲贵呢。虽然都无感觉讲有财神也搞你出，就感觉叫财神也大搞你出就出去。哎呦，我被宰了！有啊，哈、啊，说回来，跟我讲财神爷看神状呀，啊，今年啊，播出个交代咗我记咗，无讲只村啊，无讲你听，别使向西，别使向东，秘书呢？啊，你好，你是猜别的财神爷别来搞，我们别得开门，唔通去开门，可能你恶恶，可能财神爷来搞，是都惨噶，你讲。圣经无你看，圣经讲人讲着上帝有影只爱咱人，伊创造咱人，伊讲真正好。一个刚刚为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这地，要管理，海陆空，不管什么情形，上帝为你徛起来，你管。而你点声的数，我特别讲出来，而你讲了，你就真在感动。你要做，要安怎做？真简单了，我跟你讲，上帝咪讲，你为你管。有一人讲啊，免教我讲十分之，我无安尼累。若是讲达达个月啊，我有啊五千块入息啊，安尼就不要紧啦。讲十分之，可以十分之呢？圣经教导人讲，上帝做咱十块，咱就变一只块出来咯，何奉献咯？啊，然后上帝再讲，上帝我心无何出来，一百块减掉啊，因为我再讲我。我甘，我会加出去嘞，十块，十分之一。上帝讲，那是讲你加对我讲的，你做。我开这个天窗啊，我祝福你，这边讲到，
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，多利陶卡丁倾覆于你们，甚至无处可容。裂，他们裂不是为个路讲。明丹，明丹个路过情况的家己，你不安尼就好，你摊了一些杂料，你就被关入财物。安怎呢？对上帝话十分意。这样，那是讲你家己是十块一斤，你跟他是吃一块呢？一本书无一块，无，无。安尼翻开始上帝就是开始就好路了。十块一块，二十块五块，五十块五块，一百块十块。安尼简单呀，你讲我无啊，都就是安尼太多啦啊！我干那存一块呢，上帝讲一块分好了，也也这类呀，一半啦。你讲一半，你本爱咩？伊唔是爱类一半，伊是爱类太多，你明白吼？伊是爱类宽的白灯好，类记起一个经文呐，安尼讲了了马拉基。旧约那本书，最后的那本书《马拉基》第三章第九节，直到第十，你记起来。他那路等等，别看了。你听我讲，不过你注意的他，他，你自己的他啦，啊，等等的他，你想掉了啊。不过牧师个路讲，我让三节好跟聚会时啊，啊个三十几年前啊，八十几岁，三几年前，别按照个人讲。你是好跟主会，他的创办人是巴西英联啊，啊，然后啊，因为伊未晓华语，然后伊也未晓讲，他的真正好听的福建话，大家来欢喜啦，啊，恁人也手气好无，让大家来拍破啊。这个是正统，你去听人后面面的，我还能讲翻。伊未晓，我本未晓，我当然是掉地恶尽哦，过来讲你听安翻呀。讲听了讲无主言的啦。伊跟人还要讲，来信耶稣，来信耶稣，耶稣爱你，耶稣爱你，耶稣被好路姐姐，因因摸摸，爱买爱买爱买。你们做 A Christian 是 B Christian 是 C Christian， 他们讲他们讲 A 就出去 ，B 无人讲就出去 ，C 我个参个当头皮卡哩个。啊，就是安尼简单咯。你看，奉献达达哥礼拜九十块，安尼伊人是最最啊，来，我甲你讲啊，我人特别各人各人啦，伊做伊，我做我个别人领袖啦，我人特别去载人来就哦，啊，了有一个隔壁阿姨，我人求伊啊，伊是多一个观音顶和平区托子阿姐，人拜人讲了啊，海。个波啊，呢，然后佢家嘢储啊，唉，特别单意咯，就，哎，你冇钱嘅嘅就，不过一嘅就系倒落去试啊，成个病呢就，一个月储，所以我讲咧唔潮，不过呢，一时先赖事啊，下面根本潮诶，落面贵啊，一潮，一会家借啊，一会派息啊，哎，你一时安尼困一成坏人啦，所以学紧储钱加借安尼人咯。啊，本有好咧，真正强诶，真正高诶啦！啊，像个 Brother Tan Bing Kian， 啊 ，Brother Ricky， 还有人做 committee 啊 ，Sister Yo，Brother Yo， 爸爸送，妈妈送，不过阿爸顾啊，不过加钱诶人，那按照刀口手人啊，高等们那边好诶人，达达高个一百块币，高等跟那会晓教伊人训练伊人，按照来相信上帝祝福伊人，所以。我圣灵讲，圣经讲嘛，帮接，你哋谈到啦嘛，一换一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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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似够一百人出头啦，多人好跟聚会啦，啊，然后伊好直接是一只一百块一块一块啊，伊讲人对圣经话讲，喺住里边，我谂乜嘢有路？伊讲我何路？啊，一人一块上个一个币纸，然后都载落去，然后你哋看到。这里一块一变出来了，不是魔术来，是军队上帝话。了我人家再是讲，那路海人一块就只能一块啦，无讲钱啊，钱本啊，无讲钱啊，少本好事吼。那那是讲伊人见到伊人买鞋子，俾他红钱来，变呢样做啊，系搏击，
不要紧啊，一杯一口嘛，可以吃一生咯。到时看到上帝祝福以后，都对那个吃一口来行路去的嘛。我人讲 OK 啦，一口无讲吃大大条数啦，无风险啦，哈，一口就无，唔是讲一人喝一千啊。啊，你可能就搬出这里一百块咯，哎，你阿个九十几人嘛，啊，你啊。个济人呢，我能讲啊，他那好多之类联系啊，好多之类，啥讲功课啊，好多恶啦啊啊，假如买啊，一考，假如就去啊，那哎，然后嘞风险大啊，啊那啲贵咯，啊要得海椒海椒海椒，当然啦，为我解解呢海椒，那个收入对海椒块给剥开啦，一考，不伊人阿呢，后来北京都别怪伊人嘅。然后了几多了，少了，再讲啊，你那你那你那了，就是你了，啊，阿里巴见证啊，讲上帝那祝福路啊，哇，阿里巴来是忽然间啊，故意那个气氛啊，故意好时好跟住去，你感觉讲上家讲有电啊呢，就哎呦，一路是单调俾佢哋做见证呢，佢老公，哦，了啊，即系临时了了。站地主还没了，就叫跟住冲咗出来。我俾佢老公，我俾佢老公啊！即特别你嘅学生咧，成个啊，牧师讲呢，我伊讲啊，我接落来未？各位见土，即系只龟类二十颗，土嘅你估到咩摊？我都卖土唔了。唔知唔说，我只喺这里一颗落去喎。即系咧摆里边，一个叫做锤蛙，何位系咪就二十颗只龟类？哇！特特人拍照拍照拍照，然后别人喺你冇想喺你跟住嚟讲咧，一人抌掉了，系咪叫做讲啊？路那是讲很对十分之啊，上帝祝福路。一见啊，十分之唔是冇你十千啊，冇人系你十千啊。你问讲你别，你有跟你讲诶，你个博嘅村嘅村家村家一抗好，你就一搏，诶不？诶不？啊，人讲啊，跟同我讲，你嘅举动啊，你用行动啊，你来感动上帝，顺服上帝话，可能一搏对上帝来讲啊，唔是啥秘密嘅，不过是你信心，你搏。你栽落去，安尼看你哋看到上帝开始祝福你了。不过你唔通崩杀去啦，特别对啦，你就系咪意思对呢？啊，一拨无够咧，啊，当上帝祝福你，攞开始，你嘅，你特别嘅，会去系咩？攞拨啦，你唔通讲讲，吓，睇下我攞开咧，我系搞你哋啊啦，咩话你做？佢哋问我是做文职啊，佢哋是你哋老家己老上帝啦，对不？啊，所以呢？佢一時半講執盤錢嘅，執盤錢只能有幾年。你對啊，教師師上帝作好你執清嘅事啊，你學住清接，你冇心聽。咁所以，人哋都在講，這是執盤錢。嗱，講上帝作好你，佢跟住就八清，你係執清嘅，你冇心聽。不過你買 start 一搏呢，教師師你講上帝作好你嘅正正正，你冇咁願學嘅，人哋你唔八。顺学过一拨，所以呢，你未学去咧集情啊，境外超啊，我家己啦，境外超唔制一次，系咪算呢？然后我看到上帝祝福，上帝翻转我的生命，死了命，他那变个咩？变个丰盛嘅生命，咁呐，徛起来有本事管我家己嘅火柴啊！看到。我有本事到耶稣里面，伊祝福我呢字，我系刀砍手别人，系咪咁嘅咧？我达达个月，我本事写十分之，十分之唔不停掉，十分之，哈利路亚！我就希望讲，今日我已经换了两百块，一块一块嘅，好多人练习啊。不过不要紧啦，你下礼拜是头一个礼拜嘛，对不？咱特别啊，就咱十分之，下期就你十分之。咪讲我冇本事，你有一科本好，就一博嚟就好啦。免个人讲，免个人博说，不是不是，不是，一博咯，一博你我博输讲一博咯。免个人讲诶，你教上帝讲就好了。上帝讲好掉啦，十分之一科是一博，都下落去啦。啊，我就祝福你了。免去跪街落斗啦，听，我冇累，我好一博呢。免去导学人听诶，教师上帝祝福你这事，人就知影讲哇，这个兄弟，这个姊妹，安尼爱主诶，吓，安尼甘愿奉献呢？哎，你都担住讲十分之上帝大大灵力祝福你，生养众多，治理
管理你自己的 finance， 你的经济，你站起来，你将你自己的生命交给主，交给耶稣。来，让大家就做这祈祷。哈利路亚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，这个福音聚会是真特别。有人起落来是真特别，你真少得的人，我人无靠山，我人无靠山，我人又无讲，实讲我人老伯是文秀还是主吹，无。我人做工是文秀还是主吹，无。主耶稣，我人有路，我人有路就是我人有一切。我们有路就是我们团队的美好的一切， 不论是健康，不论是教学，不论是集团，每一方面感谢主，我们生命是阴阴默默充满了的教学的。我将这个兄弟姐妹给他教导的手就出去，主啊，你说你好一人会谈火柴的能力，你教学一人，哈利路亚，一人自己来翻转，一人自己来管理，一人自己财政，哈利路亚，可顺可路，向你直播落去，相信路会海变五颗，变五颗，变十颗，变一百颗，变一千颗，哈利路亚，变五千颗，国家正国家正，开始就是直播，要紧，不过上帝会祝福，哈利路亚，要紧让人顺服，所以我将特特人教到你超多只新的，这里等人听，人人健康，吉思尼，我这里 Lunar New Year。不如较贵，不过我人心里面想的，我人心向路，我人被对条路，我人被谈着路被我人谈的。感谢主，你祝福这边特特人的大大小小，哈利路亚，可以人出入平安，做头无做背，哈利路亚，要祝福伊人阴阴默默，我人呢祈祷上耶稣圣名，阿门，阿门，阿门，上帝祝福路，阿门。Thank you.